嫌弃，因为想着你，爱情会恰恰，不敢放袂记，心爱的伫倒位？啊，啉落去，啉落去，老醉，摇落去，摇落去，大家欢喜。 相捧一杯爱情的酒杯，你爱情的恰恰不敢秘密，可惜身边的人，是你。哎呀，今天的歌谣时间，卖讲啥，刚才唱拄只迄条歌，大家都知影特别来宾什么人啊？我们非常荣幸邀请到这位连续2次金曲奖的最佳演唱奖的陈小云小姐。等者，小等，先互阮托起一下吼。是啊，还有意见安尼啊？你安尼无意思呢，你啊？我就用这个卡声给你反映出来。我无遐尼啊夸张啦，人讲吼，全国的艺人即个上袂见效。这几年来拢完全靠我的卡声趁钱。哎呦，你看无？有人随反年，你看，你有生你靠卡声趁钱无？哎，小姐，你这个卡声太出名了，今晚。我都不爱讲你啊。是，哦，刚才看你一切姿势，我让他了若指掌。所以讲太红啊啦！你哦，这著作权法吼，你拢无咧看。你这已经犯着著作权法，你敢会知？触犯法律。哎，你唔知，我是要甲你告，我若告啊，你关我生查某，我无爱听。你笑我袂见笑。什么水我就捌听过，捌听过抽卡声水。这哪要抽水啊？不是，你这袂使讲无承认，你这个卡声都是像我拄才唱歌这个样。啊，有较夸张啦，有较夸张你有较含啦，你讲正经的啦。来，我们来一段爱情恰恰。现身说法，气氛们。来啦，繁华的夜都市，电光闪闪时，迷人的音乐又响起，因为想着你，爱情的恰恰要当要去，心爱的伫倒位。哎呦，刚刚的。唱梦一杯爱情的酒，要来祝福你。爱情的恰恰通啊蜜甜，可惜身边的人，是不是？哎呦，来过来大小姐，不是咧吵人，过来给你恭喜。哦，真的吗？哦，连续2届金曲奖，那多亏啊！不敢当，不敢当，幸运呐！哎，现在吼做评审委员吼，无气嫌，也吼重这个歌艺，无重我的美色。咱讲正经的啦，咱今日叫来这是什么代志啦？啊，这歌谣时间你唔知？歌谣时间，我要唱歌谣呢。我歌谣呢？安尼哦，啊，今麦就要甲演落哎，对，演落，但是咱歌谣呢？哎，刚才讲咱今天主题陈小云，你的歌曲就太多啊。哦，是很多。怎呢为你的歌曲来底啊？来呢，一边唱一边演落去。无咱以步入这个歌来做主题。哎，啊，咱一边咧唱一边来演落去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安尼，阮这个哥哥张。哎，安尼啊，怎呢开始就演落去啊？既然你我相会，何必讲出客气话？含着今夜做伙，烧酒不再干一杯。朋友来干一杯，干一杯，尽量来饮喝伊嘛西嘛西。咱人啊，活伫这个世间啊，都是爱四过来行行咧。看是要上酒家，还是舞厅，人活点啊，这个年岁时阵呢，就是送到做谁卖话去。这间舞厅我定下来，咱去请坐。这舞厅内底这条啊，上少有4支是用我这边的。哎，你说啥？你好，你好，我是经理兼妈妈桑。哦，哎，先请坐。好。
啊，你是新来的款哦。是，你都要尊重人家的这个屁股财产权。那后背都安尼卡身翘就要趁钱啊！抢着。先生，哦，先生要叫一个小姐安尼开讲一下。咱唔叫小姐无需要来这叫炒饭的哦。小姐，而且唔是讲水尔，我惊，那这个做妈妈上唔是咧做假呢。哦，我惊到人客一定会下水，会介意啊。你这个年纪来讲，即嘛有一个小魂小姐。哎呦，这个名听起来就感觉你真正小魂啊！哎呦，我请你过来坐。来，请过来，谢，这端伫遮啦哈。小魂小姐，有人客遐。有人，请坐。啊，实在是无啥爱谈，我懂。为了生活，我就拿来啊。小姐，唔通出嘴就伤人。阮来这边是咧开钱，从来都唔敢有小姐讲提起阮年会。少年，谢，真正呀，那会使安尼触人客人的眉头咧，对不对？什么这老，难道不知道上下都袂了？40岁搁亲一个外年啊！好啦，人客啊，我是讲哦，你若要来吼，这鸡头嘛小换一个，定7点。有法度换一个较油的好无？啊！你即马讲这什么意思你啊？你敢无探听？无啦。啊，若我嫌我老我寡，说讲你都无了解。我伫阮兜有一个小名，你敢知？我伫阮兜，阮的妈妈啦，阮爸爸、阮哥哥因吼，我身躯边的朋友，无人叫我小魂啊。小魂是我的艺名，我的花名。我真正的小名，你若听到你莫惊死。哦，讲几句话咧乒乓。是。小甜甜。小甜甜，迄小甜甜12岁呢。你若要安尼拼，我嘛会使讲啊。阮村长，阮隔壁的人看到我，拢叫我小飞侠。厉害！我上介意这款笑声。你感觉我这个人客安怎？是袂歹啦。你是咧创啥？是，饮料。你哪会使家己头家伫后壁咧啉？哦，我乱个。啥回事？哎呦！这杯啦，这杯还你食啦。这位小姐讲，反正你明你讲乌青菜啊，啉咖啡较下啦。我会使遮紧甲你讲话嘛？歹势人客，我是卖面无卖身的，请你尊重你家己。我就是欣赏你的个性。即摆有赛车无？有车通我赛无啊？无啊，那我比如你嘛翘倒摆来。上班你嘛翘倒摆。翘倒摆。倒路吼，都去压后山哩。放手哩！安尼可能我顶届伫塔城街拄着，可能是你哦。我突然看一个查某囡仔头毛吹甲遮蓬，搁落雨天。对。迄目睭迄乌的迄面，敢拢拖到遮来，风咧吹啊，啊彩色迄面，可能是你哦。不是我，袂使互你羞愧咧。我甲你讲，教我好，教我斗阵落去，你才试看卖。煮饭洗衫我当拢会。迄你袂使互你去做，我的某哪会使做这款物件？你就是甲我赛车出去佚佗，选酒甲挂落去拍麻将，5万底，我会使对菜啊。小魂，你感觉安怎？出头天就要搞。丢当太有眼光啊！袂歹啦。啊？你，我应该一般你出来创啥？太有眼光了！阮店的这小姐，伊上了解人客生理，有够成熟嘛。好，安尼无你。你好，拍手。小夸讲这些。哦，足热，小等咧，即个我真正看咧。啊？安那要啊？哎呦！我女子搞啥无起来了？你是创在台班啊？你是创啥货？别讲这了，你都要较带点。这小只水嘛是爱放尿啊，大概即嘛，那也袂转来，大概咧就一个变数。今日跟咱巴肚无啥好。你是个有心人，今天你竟然这么爱我，我嘛唔惊你知影我的过去。我唱给你听。我爱听看卖。你对我虽然情意重，偏偏你总是爱两人，为你心情袂轻松，这不是我当初的希望。
哎呀，小魂啊，你这歌唱得真好啊！你伫这边真正是埋没人才啊！拄则看你唱歌，你敢若尻川配迄摇两呢？你都我都要要控制袂掉。小魂啊，小魂，我哪卖安尼啦？来，甲伊算到底。待出场，我要请伊吃宵夜。哎呦，算到明年圣诞节。哎呦，小魂啊，你听魂啊，我跟你讲。哎，啊，什么？稍等啊。哪哟？小米小姐转台，小米小姐转台。少年呢？来，拜托，来一下。下面欢呼，下面欢呼。小米是不是迄个头毛长，目睭大蕊迄个？对，点个 QQ。哎呀，紧嘞，甲伊转过来，我才是，我旧年才答应要甲娶，还未娶着啊。那安尼啦，你唔是要娶我？小芬啊，来，你陪我跳一个舞好不啊？陪我跳一个舞，来。好啦，我到，这就阮的工作啊。小等，甲你转过来啊。打扮着妖娇的模样，为人客摇来摇去。啊，小咪来啊！我来跟小咪一起来。感觉无人知影，嘴有你的鼻啊，后边流着目屎，也是激甲笑嗨嗨哟。来跳舞，脚步若是叮当，不管你是啥人，甲伊当作面目。想袂到我呢，做遐侪年的母女啊，头一遍叫人开安尼甲我赶紧闹。好，擦的，咱做这道早都要看好开啊。是安尼。人客讲话拢都无算话啦，但是咱讲正经的吼，哎，你贵姓吼？啊，我这台北我姓来啦。啊，你什么名啦？姓费啦。姓费。大家叫阿青啊啦。阿青啊，死囡仔青啦。要不？我嘛袂嫁了。要袂嫁啊？嘿，咱算是金童玉女。你安尼吼，安尼表较足明安尼，对我有意思。我算甲你出招啊了。但是拄则看你唱一条歌吼，迄落买水吼。我可想要嫁偌几年。奇怪咧，你这查甫，拢为着我这买水吼，拢甲我放杀奇怪，我这买水是来共加哦。太厉害！啊，无安尼啦，咱做个朋友嘛好啦，哈。咱两个人生看水啊。讲袂成，咱做朋友，咱讲买卖不成嘛，仁义在意思啦。咱做好同事啦。咱来做好同事，咱来做一个单身贵族，你看。啊好，单身贵族。我是个单身贵族，不受那传统的约束。虽然工作紧张忙碌，快乐时光从不虚度。我是个单身贵族，不愿做爱情的俘虏，偶尔也会常常糊涂，我会克服，绝不诉苦。单身贵族，单身贵族，自由自在，追求生活品质。单身贵族，单身贵族，幸福人生不必依靠结婚证书。单身贵族，巴拉巴。单身贵族，我喜欢这种生活方式。